是一种金属摩擦的一个声音。确实有很大的声音，肯定担心啊，万一开着这个传动轴断了怎么办？车底频频传出异响，新车怎么会有这种响声呢？这样的响声让众多宝马车主寝食难安，也让宝马公司和 4S 店如坐针毡。这个异响声也成为汽车市场2023年度最热门的一个声音。2024年年初，记者通过投诉网站找到了宝马车主李先生。2023年6月，李先生花费了45万元购买了一辆宝马530 Li 汽车。新车开了没多久，问题就来了，是一种金属摩擦的一个声音，就是像硬币掉在地上的一种嚓嚓嚓的那种声音。突如其来的异响让李先生有些担心。车子开到嘉兴中越骏宝行宝马 4S 店，维修人员很快就找到了故障原因。他们确认了这个是传动轴异响，然后是质量问题。这是一段宝马车主提供的视频，可以清晰听到汽车 R 档和 D 档切换过程中，传动系统发出尖锐的摩擦声和金属撞击声。4S 店售后工作人员告诉李先生，他购买的这款宝马530 Li 型汽车传动轴出现异响属于小概率事件，4S 店将按照3包规定进行维修。这个传动轴异响，如果你要更换，我们会帮您申请更换这个传动轴。传动轴是汽车动力总成中重要部件，刚买的新车就要更换传动轴，等同于新车就要动个特大手术。李先生坚决不同意。在与 4S 店多次交涉无果后，无奈之下，李先生拨通了宝马厂家的客服电话。客服人员给他的回答让李先生的心凉了半截。这个车辆问题呢，确实是厂家把销售售后的事宜是授权给当地经销商去为客户去沟通处理咱们这个车辆问题的。这个要解决或者说要沟通跟进，确实是需要通过当地经销商去跟咱们这边去进行沟通的。您反馈的问题我们都是非常重视的，会通过我们的系统去跟经销商进一步进行沟通。咱们这边也等待一下店里面看对咱们这个车辆问题有没有一个其他的一个进展或者回复。从2023年的8月份到12月底，他一直和 4S 店售后人员沟通协商，汽车异响的原因、汽车售后的解决方案始终得不到准确答复。遭遇类似问题的陈先生也处在焦虑之中。2023年7月，陈先生在高新区宝悦行宝马经销处花费46万5千元购买了一辆宝马530 Li 汽车。当汽车在地库停车时，陈先生发现自己的宝马车一直会发出异响。当时陈先生并没有在意，偶然的机会，陈先生在网上看到网友发出的一篇关于宝马传动轴异响的投诉帖子，他才意识到自己的新车是这样的质量问题。说这个传动轴有异响，后面我就自己听了一下，确实有很大的声音。陈先生随即将车开到 4S 店进行检查，维修人员将车辆升起，仔细听了一下，随即就确认这是车辆传动轴存在异响问题，并给出了解决方案。2000块钱的代金券更换传动轴，我是完全接受不了。赔不赔偿，我觉得不重要，重要的是要保障我这个传动轴没有任何的安全隐患。宝马 4S 店的售后负责人告诉陈先生，传动轴现在发出异响，不要担心，磨合，开个几千公里后就不响了。他也告诉陈先生，目前宝马厂家正在针对传动轴进行优化，车主需要做的就是耐心的等待。我现在都开到13000公里了，我发现这个声音越来越响。有着相同遭遇的宝马车主冯先生，2023年9月花费48万元购买了宝马530 Li， 提车回家大概10公里后，就发现汽车在 D 档和 R 档切换时出现传动轴异响。这里的 4S 店给出的答复也如出一辙。现在就是厂家还有经销商答应可以免费换这个轴，但是他们不承认这个是个问题。但是你不承认它是问题，当然为什么会有免费换轴呢？还要给你补偿2000块钱代金券，这两者本身就是有点矛盾的。在采访了多位宝马530 Li 的车主之后，记者也走访了全国多家宝马 4S 店。
对于宝马530i 车型的传动轴异响问题，宝马 4S 店的工作人员并不避讳，维修人员也坦诚地告诉记者，更换传动轴可以，退车或者换车他们做不到。我们开到您手保看一看，这个声音到底能不能对，能不能去除掉？如果真的这个声音没有了，那不是皆大欢喜吗？记录保修是肯定有的，厂家的记录肯定有的。就是说以后你不想要这车了，就是说影响到你这个车的这个转手的价格，这个是不会的，啊，这个你可以放心。厂家给我们解释说这个功能噪音，如果客户他适应不了这种声音，或者说你强烈要求换，他是可以换的。现在给你换的东西有可能还会响。那个传动轴的事是不是？对，传动轴的事。哎，那你现在是换还是不换呢？我不换。啊。那你们说的厂家回复，等了半天也没回复呀。现在我就这样告诉你，因为现在统一的全国是不是2000块钱的补偿？但是前提是你要换掉。我不换呢。啊，不换的话，现在就是没有。就是什么办法都没有。对，如果说你投诉了宝马，也是我处理，宝马不会有时间人给你处理的。随着宝马汽车传动轴异响问题的出现，越来越多的车主反映遇到了同样的问题。记者在第三方投诉网站也看到了很多宝马车主在反映宝马汽车存在传动轴异响的质量问题。汽车不断出现的异响让车主无法放心的驾驶，消费维权又迟迟得不到宝马厂家官方的回复。如果想结束这段糟心的消费经历，把车卖掉，又是否是个无奈可行的办法呢？记者在全国几家大型的二手车交易市场里简单的询问，二手车商们对宝马530i 汽车传动轴异响也是早有耳闻。宝马车的这个问题在车市里并不是什么秘密。让换轴以后会不会影响这车的价格？保养记录里面有这个，正常来说你可以多卖5000，但是如果你换了那个东西之后，人家会因为这个来砍你价，少5000啊，少8000。因为我们收车都讲究原版原漆，原版就是没有换件啊，整车没有换件，这个叫原版啊。你换了重要部件，换了传动轴，那就不是原版了。二手车商告诉记者，宝马汽车传动轴的质量问题并不是小概率问题。宝马汽车在传动轴问题上以前就启动过多轮召回。2017年6月，宝马中国汽车贸易有限公司向国家质检总局备案召回计划，将自2017年11月1日起召回部分进口宝马 X5 和 X6 系列汽车，共计涉及86778辆。而召回的原因就是车辆前部传动轴轴承的油封可能在长期使用后滑出设计位置，某些情况下传动轴十字节处可能会发生断裂，存在安全隐患。2019年，宝马中国汽车贸易有限公司再次因为传动轴问题向国家市场监督管理总局备案召回计划，决定自2019年3月29日起召回2016年6月29日至2016年9月30日期间生产的部分进口 BMW M3 及 M4 汽车，共计279辆。召回范围内车辆的传动轴法兰由于设计失误，在长期高负荷使用后，可能从传动轴上逐渐脱出，并引发车辆底盘震动或异响。若法兰完全脱出，则车辆传动轴将打滑，失去传动力，造成车辆无法加速，增大了车辆的操控难度，存在安全隐患。在调查中，记者了解到，更换新的传动轴并不能彻底解决车辆传动轴异响的问题。宝马厂家和各家 4S 店对此也是心知肚明。车主们认为，只要传动轴这种原因不明的异响存在，就代表着有安全隐患，随时可能爆发。这根本不是2000元补偿的问题。宝马厂家有责任和义务查明真相，给车主们一个明确的答复。没有回应的做法，只能是辜负了车主们的信任。这次出现传动轴异响的问题，宝马厂家一直没有解决，我是对宝马厂家是很大的失望。最大的诉求就是希望厂家能够召回这些传动轴异响的车辆，然后给车主一个满意的答复。
直到晚会播出前，宝马汽车官方也没有正面回复车主。传动轴频繁出现异响，车主投诉不断，但宝马厂家和各地的 4S 店并没有缩减汽车销售数量，出问题的车型依旧在大力的推广销售中。